大 S 与王小飞婚后恩爱，两人生下一子一女，一家四口深受网友喜爱。前段时间 S Hotel 被传运营状况不如预期，让王小飞夫妇活在周转资金的巨大压力之下。不过王小飞很快出面澄清，并对报道的杂志提告，当时大 S 被拍到肥肿难分的模样，同样让 S 感到很难堪。当时的报道甚至指他患上抑郁，令大 S 气结，下定决心减肥。如今大 S 在短期内减肥20斤，这几天发布的近照瘦成一道闪电，网友大赞他恢复到当年的少女模样。不过大 S 减肥成功，但王小飞的生意却又出现问题。2月6日晚，台湾媒体报道，王小飞开设的位于信义区的小川台湾居酒馆似乎已经毫无预警的倒闭了。当地记者用网络地图搜寻小川的信义及安和分店，都标示永久停业，拨打营业电话都已是空号。记者走访信义区的小川餐厅，透过玻璃窗观看，室内桌椅早已被清空，门外贴上告示牌写着柜位调整中，店铺已打算另外招商。对于餐厅是否已经结业，台湾媒体表示，王小飞对记者的询问短信并无回应。